稍微整一下身体。OK OK。你可以唱完整首天后吗？太难了啦，我不行哎，怎么办？陈思安，你歌还不够红。哦。哇，这个泳池也太大了吧？这个是养鱼场吧？等一下，太辛苦了。还是我们去马尔蒂夫去，加油加油！哎，他拿了就要回来，任务完成了。你好棒哦，你根本就是快递。王林，你知道吗？回来，喂，我不想要。我们俩再录一下，我们俩就会谈恋爱了。对，你要不要赶快唱一首情歌？不行，我要结实了。不要以为当歌手那么简单，剪屎还是要自己剪。陈思安剪大便啊！我的狗脱缰了，你怎么跑出来的？我的牛仔裤破掉了。